大家好，我是 Space Dive 的 Kelly 老师。冬天到了，你还在烦恼你的水肿问题吗？接下来为大家示范三组 bar 的训练，由我们的腹部的肌群、上腹、下腹，还有臀腿的练习，来帮助解决你的水肿问题。好，进入到腹部训练完结束后的腹部前侧的伸展，我们把臀部放松，然后让你的尾骨往下，脚趾向后拉长。大腿的力量启动，让你的膝盖骨离开地板，手肘在肩膀的下方，人面狮身式，肩胛向内，胸口打开，深深的吸口气，让你胸肋扩张，吐气让腹部轻轻很柔软的往内，然后拉长你腹部前侧的肌肉，胸口上扬，下巴一点点的往上，不要让你的颈部过度的压迫，所以让你的喉咙向内收。如果你觉得下背有一点点压力的话，腹部要在上面，尾骨再往下。如果你觉得在这里好像可以再多一点点伸展的空间，把你的小手臂稍微打开，手推，尾骨继续往地板方向，臀部保持放松，下去延伸，胸口打开，深呼吸到你的胸腔位，让你的整个腹部前侧的部位扩张。呼气，把腹部往内，让整个颈椎拉长。停留五到十个呼吸之后，手肘回到地板上，小手臂向内，慢慢的趴下来，然后脚趾踩地，再把自己往后贴到婴儿姿，进入到婴儿姿，额头顶地，手往前或者是往后放松，呼吸到你的后背。三到五个深吸深吐，慢慢的把自己推上，包含右脚跨在你的左脚上，左脚提上来，双手去抱住你的左大腿外侧，臀部后侧保持向下，让你的活动伸展的这一只脚的大腿外侧往前，远离你肩膀，肩膀贴地。手轻轻地抱着你的左大腿的后侧，再深吸气，空间带到你的骨盆，深吐气，手轻抱，臀部后侧保持向下，让你的伸展的这一只脚的大腿外侧持续的远离肩膀的方向，去伸展到你的臀肌。停留的时间五到十个呼吸，关注你的呼吸，去关照你伸展的部位。手解开，脚解开，然后换边，手抱住大腿后侧，肩膀贴地，右脚的小腿让它自然放松着，所以肩膀不紧绷，脖子不紧绷。如果你会感觉你上半身变得是很紧绷或很僵硬的话，你可以用一个毛巾套住你的脚底板，可以让你的上半身是可以保持放松的。一样停留五到十个呼吸。好，手解开，脚解开，回到放松的位置。